方先生25岁，来自黑龙江，个体。王女士24岁，来自黑龙江，个体。欢迎两位啊，女生是带着气来的哈。对。今天准备干嘛呀？我就觉得心里不在意我。怎么就觉得他不在意你呢？就是当时我们两个都是在外面租房子嘛，然后他在、我跟我室友合租，他跟他朋友也是住一起。我想说我俩花销比较大，而且还养着狗，每天我为咱俩辛苦的付出，然后想说他早上起来给我送点饭都不行吗？就因为这个你就说我不照顾你了？一个小姑娘早上自己整点东西吃不行吗？因为我是为了我们两个然后辛苦的出去工作，他都说连让给我送等回来给再睡都无所谓。他经常就是我都中午都回来他还在那里睡觉，还得我叫他起来。不是那个时候怎么回事？因为我也开店的那个，我早上起来去进货，但有的时候不进货，我寻思晚上开的晚，累了多休息一会儿。我寻思就早饭你就自己解决呗，我哪寻思能想那么多。还有之前我们去香山玩的时候哈，之前去北京，他父母在北京嘛，那天下特别大的雨，我们从山上走下来，特别的远，水特别大。我本来就是一个特别怕黑，然后还害怕水的人，就以前小的时候有水缸，这么深的水缸，满满的水看不见底，我都会害怕。他自己走那么远，差不多就现在这个距离。没有这么远，最多一半。那我打着伞能看得到你吗？特别的黑，他应该在前面走，我叫他他都听不到。不是，我觉得吧，我一直回头看他了，他就觉得我没管他，也没理他。不是，为什么没并排走呢？我特好奇。不是那个时候，我爸开车要去接我们嘛，我寻思快走两步，能看到他车在哪儿，雨很大。可是我打着伞根本就看不见他。行，他说，听明白了，听明白了，就嫌他。这就所谓的叫不在意或者不在乎，是吧？在细节上让你很不舒服，是这意思吗？对。还有呢？还有就是他经常就是我让他答应我什么事他可以不答应，可以不做，他都是随口就答应，然后还不做这些事情。我答应的事儿，我什么没做？我前段时间囊肿做了个手术，不是什么。我跟他说，我说能不能带我出去玩去，然后放松心情再手术。他说行，不管怎么样我都带。我说没钱，我借钱带你出去玩去。到现在了也没有提过这件事情。都你说我之前答应你的事儿什么没做到，不就是现在这件事吗？现在没有能力吧，等有条件以后肯定带你出去玩。那你就不要说没钱我借钱就带你出去，你可以不答应吧。我不答应你就又不吱声了，又生气了。那有什么事你不能好好跟我说吗？比如说咱俩现在没有条件，没有那么多钱，没有那么多时间，我会尽力去做这事，但不一定马上就先带。我答应你，我会带你去，知道吗？我现在这么跟你说了，纠缠这个干嘛呀？我就觉得他经常就说到不做到啊。行，经常说到不做到。还有啥？还有一次他跟他一个女同学一起玩游戏，起的还是个情侣名字。后来有一天我就发现啊，他把他俩聊天记录删了。没有是删什么呀？所有的都删了好吧，不是我俩的。我看不出来你都删了。不是你说这个想表达什么呀？是想表达对这段情感不忠呢，还是表达什么呀？就是因为这件事以后我俩吵架了嘛，他说那行，那你想怎么办吧？我就说那把他以后就别跟他一起玩游戏了。他说行。后来有一天我发现他用跟那个女生小号一起玩游戏，然后我就不愿意了。你不答应我不玩了吗？怎么还拿小号还骗我？这个真的我可以非常详细的给你解释。当时俩号是一起加的，对吧？我之前那天你突然说删就给删了，然后人小号上来叫我玩游戏，我怎么回的？我怎么说？你不可以说我现在玩不了，或者我现在不玩了，你就非得为玩游戏还得跟他在一起吗？我是不玩的，那就给人删了。人家怎么想？那是他重要我重要吧？我生气他生气，你觉得哪个重要啊？你重要啊？你就离不开他了是吗？什么叫离不开？主任，你说这我还能说什么？后来删了吗？删了，都删了，这不事儿就过了吗？他跟女生就这样也不止一次两次了，还有之前那个前女友，我之前翻的微信还有截图。他截图就是那女生说谁大半夜，我截的图，他自己截的还收藏了。那个女生跟他说有吗？有截图为证。他跟我说这个截图是因为怕我生气，这句话谁不会误会啊？谁会觉得你是说什么？我之前底下的字儿不知道谁给我截掉了，我自己的收藏我是不知道。我说你别喜欢我，有女朋友。我看见了吗？你收藏什么意思啊？你觉得有人喜欢你很开心是吗？我收藏，我说我之前那事儿，你说我删聊天记录，然后我就寻思这回给你截下来留着，毕竟是敏感话题，我先留下来给你看一眼。你倒好，你给我看这能证明什么？证明有人喜欢你，很骄傲，很自豪。不是这个，那稍微讲点理好吗？从一开始说不在意，这变到了质疑人品了啊！女生又给我描绘了一个不安分的男人呗，对前女友是不安分的，
对于打游戏的女生是不安分的。总之，她那颗心就没在你身上，是这意思吧？我就是感觉她心没在我身上。不是，我心没在你身上。你毕业两年了，我一直在那陪着你啊。那么好工作我没回去，我在海边为了你开了个店。我要是不是觉得你有趣对我好，能跟你坚持这么长时间吗？每次吵架就是最后一次机会，最后一次机会，跟你多少次最后一次，我都不记得了。整得好像你给我机会我。哎那还是我每次求着你们大家再起一次是吗？每次生气不是我哄你啊，其实他觉得我很多。他较真儿的孩子，他真的就是他的问，不是他有问题。我对你的好，你真的都不记得了。我在的是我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不在我这边，我不在意我。我怎么不在？我真的是为了锻炼你好吧？我不善于言表，你知道吧？主持人，就是你还不善于言表呀？就是爱嘛，就是对于爱这方面，我不太就是觉得在表面上，因为我觉得表面上很假。哦，所以、就是、那你骗我就很真了是吗？真真心心的骗你。没完了就。你们对于未来有什么打算吗？打算结婚吗？之前父母已经是在商量要结婚这问题了。啊。我总觉得他是不怎么在意我，但有些事情还能让我坚持一下，我就心里也是很矛盾，想离开又舍不得，但是在一起就感觉自己特别委屈。就谁现在在生活里不吵个架呢？你们俩为什么事儿吵架吵得最厉害？我俩的吵架很，我都不知道很多事儿因为什么他就生气了，我去哄他们也无从下手。他总是生气，一点小事就生气。好，开始吧，刚处对象时还知道我们出去玩，跟朋友一起出去玩，他找给我们送吃的，送啥，他还送好八好的无花果啥的。行，这不重要啊。问问女生啊，来这儿争个对错的目的是什么呀？就是如果真的他有问题，他能改，我愿意去跟他在一起。如果是我的问题，那我也会去好好想一想，到底我是怎么错了。我就是觉得他不在意我。好了，但很多事情能印证的地方，我感觉他做的太让我失望了，就是心里没有我。不是你所谓的不在意，你就是刚才你举例的那些事儿是吧？好了，还有一些平时这些小事很多我都不记得了，我就觉得他心里没有我。哭啥呀，多点事有你多丢人啊，你自己擦，我不给你擦。你不要我自立吗？用不着你。嗯，说实话啊，这一幕基本
我没看太懂。我努力跟上他们思维的节奏，但是我发现我怎么也跟不上，因为女生今天使用最频繁的叫她不在乎我，然后再加一个词儿的话叫我感觉她不在乎我了，于是举了很多生活里的细节，可是她又不想离开她。今天来的目的再重复一遍告诉我们大家好吗？是干嘛呀？所以我就是想知道到底是她对我就是没那么在意，她做对我的做一些事情不这重要吗？如果他就是真的是他有一些问题的话，那我就不想继续了。其实是对这段感情现在持有怀疑了。我们听听老师们的意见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女生不自立，懦弱给谁看呢？男生不自知，谁都不要看。你今天在现场啊，语言表达能力非常强，然后呢你自己去看回放，很凶。当然你女朋友也是那种咄咄逼人的这种气势，可是她毕竟是女生，你刚才的这种态度就让我不是那么的舒服。不管是谁的错，我们就表述客观事实就好，没有必要吵来吵去。不是有理就一定要升高的，这是你今天在现场的问题。第二，我刚刚说你语言表达能力非常强，但是在面对异性交往的时候，你每次都反问，那他那样那样那样，那我怎么说？人家约你打游戏，大号删了，用小号打，那他又约我，我怎么说？我教你吗？我不玩这个游戏了，再见。我女朋友不喜欢我玩这个游戏，谢谢。还有啊，大半夜那微信啊，我怕控制不住我自己。你还问人家，你控制不住什么呢？我们其实大家都知道他控制不住什么呀，你不知道吗？爱你的心哟，收藏起来是不是每次就翻开看特别爽，觉得自己特别有人格魅力，你看好多人喜欢我。你收藏起来是要给他看吗？不是。你给他看了吗？他如果没查出来之前，没有，就自己在那儿爽啊，是吧？我跟女生讲，你刚刚问了一个问题，你说我不知道他心里有没有我，我明确的告诉你，他心里可能有你的，但也可能有别人，明白吗？所以你自己去判断，目前来讲，包括之前的他那些事情，他都是有贼心没贼胆，就是心思特活络，然后在他发生什么实质性问题之前就让你拍死了，基本上都处于这样的状态，所以没有什么特别实质性的问题实质的发生。但我刚刚开场的时候我就讲，我说女生一定要自立，饭要自己吃，路要自己走，可以约姐妹逃出去旅行，不要做一个有爱情依赖症的女生。我讲的这段话不是说你们在一起的时候你要这样做，是为了让你以后无论是在一起还是分开，你都可以照顾你自己。永远不要在舞台上再让我听到那种你说我和那个女人谁重要，当你自己和他们做比较的时候你就输了。所以女人最重要的就是自己拥有独立生存在这个世间的能力，无论是吃饭、看电影、旅行，还是爱，好吗？听懂了的啊，自己去整理自己的问题。祝你们幸福。好，谢谢左岩老师。来，徐总，刚才我看到一个细节，特别让我有感触，我觉得就能解释你们现在这种状态。你看到他哭了，你其实刚才找了半天纸，是吧？然后呢又在肯定在想，这距离有点远是吧，比上次你独自走那距离还远，对，你想走过去，哎呀这场合我能不能走过去，后来你还是走过去了，说哎别哭了，要给他擦，他的反应是什么？拒绝，然后他又推你一把，你就回来了，对吗？就反映了其实这就是你们相处之间的现在的模式和问题所在，你已经失去了对他的耐心。情侣也好，夫妻也好，如果能走长久的话，耐心是非常重要的。
甭管对方是撒娇啊，还是考验啊，还是小的问题出现了，你有没有耐心去温柔的对待？如果说没有了，其实你对他的爱就一点一点的在褪去了。当然我们知道初恋的男女都是非常有激情，对不对？那会儿绝对有耐心，你迟到了没问题，你做错了那是我的错，都可以做到。但为什么慢慢后来就没有了呢？一点点的问题立马 一点火就着，就是因为你的心呢要不分得太多了，一会儿前女友，一会儿又打游戏的太多了。能不能收一收心？能。我老婆愿意吃水果，川他们都知道，特别多的水果，我们出差我要去给她买，每到一个地儿我们必须要去，知道哪有超市哪儿去买水果，我必须耐着性子啊，这就是对她的爱啊。但凡你由心而发的耐心，就体现了你的爱。所有的话回到一个根本，如果你对这个女人有耐心，你们可以走得很远，一旦没有了，前途叵测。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曲总。来，严老师。我觉得特别莫名其妙啊，女生就是人家追你的时候你还挺那个什么的，哎，你不就是为了我留下来的吗？你陪我不应该吗？等你一旦确定了说，哎，这个人好像对我也不错，我跟他在一起吧，立马就自我沦陷，是早饭也不会吃了，下雨也怕了。你说你不会游泳，你怕那个深水，下雨那水您都怕呀，听着我都觉得可笑。一旦跟这个男人决定跟他真的在一起之后，就不要自我了。我跟你讲，任何一段情感，我们任何一个人，无论男生女生，一定无论多么的有热情，无论多么的炙热，始终保有自我。你的自我哪去了？如果你连自我都没有了，别人怎么爱你？如果你连自己爱自己的能力都没有了，谁还会爱你呢？你看你漂漂亮亮的，年纪轻轻的，按理来说这男生往这儿一站吧，他外形也配不上你。对不起啊，所以我奉劝你的是，无论你怎样认可一段情感，保有自我，千万不要迷失自己。而男生你也特别奇怪，老管他叫这小姑娘什么的，自己就不能独立吗？你所有跟他沟通的方式，所有和他相处的方式，在现场表现出来都是趾高气扬。你有什么好骄傲的呀？有个漂亮女朋友啊，天天黏着你，你特骄傲吗？我跟你说，等他哪天缓过神来，发现哎，我这干嘛呢？我干嘛跟着一对我也不太好的男的啊，每天还训着我，我找个真疼我的不行吗？所以你也别得意，等他长大了醒过来了，你的位置就不保了。你也好好想想自己究竟怎么去做一个男朋友。好，谢谢严老师。来，涂老师。其实你们两个问题很简单。
我所有的纠结就纠结在就这么点小破事，你们怎么就弄不好？这是大多数在争吵当中的情侣往往会提出的问题，就这么点的小破事我们怎么就不行？所以老师是从一个更理性的角度去帮你们做了一个分析。老师们说理性的谈恋爱可以理性的去推演，这都没问题，但是在情感当中我们很难做到理性。就我们可以很理性的说一段情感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要不然你变得特别强大了，要不然那个情感已经变得不像情感。像你们这个年龄，在我看来感受是最重要的。自己问问你自己的内心，你对这段情感的感受到底是什么样的？喜欢人家就好好对人家，不喜欢人家就离开人家。爱一个人没有必要委屈自己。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。在一起也三年了吧，是有时候你对我挺好的，我不是说我想因为一件小事跟你吵架，我就是想要一个你在乎我的一个态度。我不是纠结小事不碰，我只是想知道你心里真的有我。如果你还是有承诺做不了，会因为什么事情骗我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继续。在我这最重要的就是一个你不能骗我，任何事我都可以去原谅你。我知道了，还是你哭我真的很难受，我以后努力去改好吧。对你的态度，对你的想法，对不起。请回吧，谢谢你们。请回请回请回。来，请关门。哎呀，他们现在这个恋爱谈得好累，恋爱期间请坦诚一些，对对方对自己。来吧，我们来看看这对年轻的朋友他们自己会怎么样去做选择，是觉得还可以接着相处下去，彼此给对方一个机会呢，还是就此打住，说我们可以考虑更好的一种生活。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吧，请开门。有请我们小花童，有请。